打呼噜虽然不是大问题，但是却困扰了太多人。你家里有人打呼噜吗？请把这个茶分享给他。1盒30罐的酸枣仁桑叶佛手茶，像这种小罐既保鲜，携带冲泡也方便。桑叶疏散风热，佛手疏肝和胃，酸枣仁养肝宁心，还有山楂、百合、胎菊等共13味原材。正常成年人中有一半都在打呼噜，长期下去影响他人，损伤自己。这个茶睡前2小时喝，坚持住，让你呼噜声越来越小。经常打呼噜的就安排上吧。